心有一双手，把我轻轻牵到你的跟前。我相信有一根生长梦想，与现实相连。我相信有一种缘，会把所有的偶然都实现。我相信就是这一天，命运开始改变。这一天，我开始仰望星空，发现心并不远，梦并不远，只要你踮起脚尖。我从此不再彷徨，也不再腼腆，张开双臂和你一起飞得更高，看得更远。开始仰望星空，感觉爱的是人空间，寻找生命中最灿烂的亮点。心并不远，梦并不远，只要你踮起脚尖。我从此不再彷徨，也不再腼腆，张开双臂和你一起飞得更高，看得更远。他们也爱你，你看石头都站起来了，石头崇拜你了，怎么着就崇拜他了？哎呦，我开始以为，我说是不是把那个录音放出来了？这孩子唱的简直就是一点毛病都没有了，已经很完美了，就专业水准。哎，他那个嗓子不是那种就特亮的那种嗓子，对，很有磁性，沙沙的听起来很好听，很有个人特色的感觉。而且他唱歌的时候。是起承转合，他有情绪，他一开始在控制，到最后把他推上高潮，而且中间有一个半音，唱得非常棒。你很了不起，你几岁了？哦，今年11岁。11岁，唱得太好了，你继续努力哈。你都11岁了，这个个子要考虑一下了。对。